历史罕见旧照，三毛性情洒脱，邓丽君靓丽甜美，林徽因美丽聪慧。三毛原名陈茂平，1943年3月26日出生于中国四川重庆市一个名叫黄小丫的地方，中国知名的作家。她是一个性情洒脱的女子，生性浪漫而敏感。她用亲身的经历告诉我们什么是指真性情，以及活出自我。郭婉莹是民国有名的名媛，罗氏家族的四小姐，上海滩最耀眼的明珠。她美的就像一朵出水芙蓉，清新典雅，又像一朵开放的沙漠里的玫瑰，令人折服。邓丽君，1953年1月29日出生于中国台湾省云林县，祖籍河北省大名县，中国台湾著名的歌唱家，日本昭和时代代表性日语女歌手之一。邓丽君甜美的笑容积聚东方女性的魅力，给人一种如沐春风的感觉。林徽因，民国四大美女之一，不仅出身高贵，胸藏文墨怀若谷，富有诗书气自华，美丽的容颜宛如世纪之前的精灵。她如同那人间四月天，温润着跟她或有关或无关的人们。注：奇闻解密原创文章，未经允许不得转载，图片来源互联网，版权归属作者。